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海婷，今天我们又来吃鸡骨棒啦，刚加的出来的，很好吃。很入味，这是北方那边的一个食品，我们南方都没有这个东西啊。真的很香哎，这麻椒它麻辣孜然的。听说这玩意好多人都以为是人家很过不要的，是不是想太多了，这咋可能嘛。那它肉也不至于这么均匀吧，每一个都给你留一点，你看都是那种刀子给它划过的痕迹，划下来的肉这没有牙印啊。你们敢吃吗？